喵的！可以不下吗？哎呦呦呦呦呦呦！哦哦，他给了我一拳。对呀，打我是吧？哼，喵的。我也给你当头一棒。感谢轮回哥的五连，谢谢轮回哥。累了，坐会。哎呀，谢世界哥的火莲。那不知道，我没买过柴火，反正应该挺贵的吧。慢慢背回去啊，多跑几趟啊。
写世界歌，先换天歌，想太长远了。安天宇歌。啊，累了。驾个车子拉回去，我怎么驾呀？我要驾车子。收养的流浪狗啊，这边太晒了，去这边吧，晒着我的脸。哎呦，累了。洗不掉，你要用泡泡给它给它洗得掉，好脏啊。哎呀，圆圆都好累了，你看圆圆。这两天他就要生了，你看他都这样子睡了，我的天哪。安希望哥狗躺平了，狗子都躺平了。我想到旅途进行一生，这给我取名字呗，这些都有名字啊，我的他们都是我捡的狗。都有名字啊，我家狗子都有名字啊。他们的真相，他们的梦，他们的故事，没有对狗。欢迎医生哥哥。搞好都两点钟了，不能啥呀，我不搞。飘向北方，别问我家乡，刚穿过了的城墙挡不住忧伤。看累了，看麻了，
手都疼疼的。圆圆，圆狗子，你走开，你脏死了。捡的这小白狗养了大半年，有人说是他的，自己村的就还。哎，这些狗都是我捡的呀，他们从小就被丢掉的，就是那种生下来啊，那个刚见就刚断奶的那种。走开，小开，你臭死了。人丢掉的。好小，然后抱回来养着。欢迎贡哥，贡哥今天休息吗？我要圆圆要生了，圆圆好苦啊！圆圆去躺着吧，圆圆去，圆圆去躺着吧，嗯，去躺着去，去躺着太累了，去，看你肚子这么大了，富婆，富婆没有。我等暑假把他们全部带去。绝育了，去圆圆去，哎哎，走开小黑，你脏死了，叫你去滚牛屎，少个跟班背箩筐了，哈哈哈，自己背呀，臭死了，去，自己去洗澡去，叫你干啥，臭扁脸，圆圆快点去躺着去，你那个是放学跟到你家里来的，哦。哎，我上次也有一只狗啊，就是我家狗发情的时候，不是有个公狗吗？公狗跟着我家狗跟了大半个月吧，它喵的，它不回去了，它就天天带我去那个，天天在我那里吃饭，你知道吗？跟我家狗玩的好好啊，然后后面就在上面那个人，然后给它要回去了。他们都现在都生了，不然你现在带他去那啥呀？怎么搞啊？这没啦，那只黄的招财，他跟着我家狗，他不回去了，天天在这蹭吃。后面他不回去了。听你说，听你说，我们同时拥有。一只一只的，我要跑多少趟啊？啊，圆圆，去，快点去，去躺着去，去去躺着去。感谢哥订阅，俺不小哥，你家还有哥点点订阅吗？被踩回去了，哎，砍了这么大一堆，谢谢公公哥的发亲器，谢谢公公哥，感谢公公哥的发亲器，好多、啊，看我砍的柴，这么大一堆。这得背多少趟啊，这得背多少趟，先把它背回去，然后再来背。因为有梦，所以认真的生活。两趟，要背了两趟。树被我砍完了没有？这个柴是从，谢谢无聊哥的六六樱花，谢谢无聊哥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个柴它不是那啥的，它是应该是涨水的时候从上游冲下来的。以前这里没有柴的，突然之间多了几根这么大的柴。对啊，这柴是从上面冲下来的，他们那种断了的呀，然后就那啥的。听你说，听你说，我们都不是，绝壁不是。
真的是涨水的时候冲下来的，上游有很多那种砍掉的那种树啊，然后就断的呀，它就会往下冲啊，一涨水的时候它冲到岸上来了。也有一些是就是放在这里的，但是这里我都清完了的，后面又多了这么多这种树枝，给它背回去了。听你说，听你说，我们同时拥有一个真心的朋友。哎呦，手都痛，你要手都还疼。好了，背回去，慢慢背，一趟一趟的背，先背了再砍，多砍一点放着，这回就有柴用了。回就有柴用了，就不用担心，再也不用担心没有柴烧了。没柴了，砍完了，都被我薅完了。慢慢背，背完再砍，囤多一点，囤多一点。哎呀，欢迎新电视。安改名歌，玩呢？玩啥呀？说我做了的梦，玩啥呀？见啦！谢谢幻天哥的粉丝牌，欢迎宝宝，下午好呀！放少点，走多次，好嘞。明明哥的火亮，说说我保护你喜欢挑着走，不挑着我不行，我还不如背呢，没挑习惯，挑不来我。广州上学，少背点，好，我还是知道的，背不背得动。应该能背得完吧，三趟应该可以，
真没少背呀、啊！你要背多，懒得跑啊，这么远。有一七二，你都笑了，差不多了。哎呀，七有点，找小七帮忙，人家现在来帮你，不用休息的呀。哎呀，走吧，先背回去，背三筐应该可以背得完。哎呀呀！我的个妈呀！哎，别别摸，别摸！哎呀，八万呢！哥的热火、啊，就我了，嗯呐，就我了。老马今天走今天我很冷，结果没想到，哎呀，今天出太阳。韩卫范哥，好久不见了。好啦，风大还热，刚刚好热啊。小黑，小黑，小黑，小黑。天气挺好的呀，他滚牛粪了，他滚牛粪了，不要碰他，他去滚牛粪去了。看可热，谢小棉袄的虎粮。他滚牛粪了，谁家的狗？我家的也有啊，这么凶，有个八万呢。好
当个你滚牛粪，想打八万怎么打的阎王牌九？这都不是同一个类型的狗。来，你们动本儿。不，等一会儿它就凉，它就冷了。还赖你们东北，只是在那砍柴的时候很热。我吹跑了，那倒没有，我有柴，它可以帮我增加重量。欢迎俊哥，盲猜不知道，猜不中。我对这些都不是很那个的，先给它放着吧。猜呀，一猜就猜中了。我把这些伞收起来吧，应该不会，这天都不会下雨。欢迎小虎牙哥，把这些伞收起来。放一个星星，你这里放一点，里面再放一点。没事，我给他们弄个狗粮啊，今天没吃了。欢迎哥哥，谢谢小样哥的虎粮，谢谢小样哥。苦咖啡，老马不在不好玩儿啊，哼，不还是一样玩儿？呀呀，我也不知道大黄为啥这么激动。老马都估计到广州了吧，估计都到了。坐高铁，对呀，肯定坐高铁啊，还坐飞机啊。上学了呀。
今天肯定不来，今天这么累，赶车都那个，都感觉一直在赶车。感觉一直在赶车，现在谁知道呢？晚点他肯定会来呀。欢迎可乐，晚上估计会，现在他绝逼不会。他有多久毕业？现在才大三呢。上学去了，这丑的烧掉它，这好看的到最后烧，烧掉它。还有小九，那晚上那肯定那啥呀，白天躺着呢。再去背，才这么一点点，背回来。你到底忘了没有？忘了没有？忘了没有？肚子饿了，肚子饿了，肚子饿了。没吃呀，早餐没吃，中午到了也没吃，到了就休息了一下，然后那啥的就去开播去了，没什么吃的了呀，吃泡面呢？不要，我等会吃那个啥。资金怎么看不到了？在这里呀。没打出来，好像没有钱。晚上吃饭了，不吃那个了，不吃泡面了，再过一会儿就要吃饭了。没钱，我现在零元。几点钟了？4点钟了，搞完差不多，差不多吃饭的。然后要给狗子做饭的，差不多哎，3点多快4点钟了，这么快，有气无力的样子，饿了，吃了士力架，饿货，来根士力架，回去，回去，不要跟着我，回去，回去，回去，对，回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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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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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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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没有勇气。饿了，吃个面吧，晚上再吃饭了。
要吃两大碗饭吧。我没有自己，信我个鬼！啥信我个鬼呀、啊？有钱呢，吃火锅不是很正常吗？我没有自己，一个虎牙一号我们也能吃了。可以呀、啊，可以呀、啊。姐，她那是我妹。啥我姐呀？我便一路一莲花去到。哎，是我。哎呀。没力气了，安三哥，啊，背回去差不多了，我要吃完饭，走开，撞死了，现在都嫌弃你了。十里桃花。待嫁的年华，走开！你好脏啊！檀香拂过，走开！就开！豆哥，半壶沙呀！走开，你好脏！走开！走开！走开！小面包啊！这歌是半壶沙，国风歌曲很好听的。真知难得的难得的，虽然的人难很另一个。爱无聊哥，哒哒哒哒哒帅哥。哼，不能，不可以揍我啊！哼，你给我把牌子亮出来，我敬你一辈子啊！小乌鸦哥是人，
是小虎牙哥。小哥，你不能说，我不会忍。啊，小哥，不睡了，还睡午觉。啊，没了，没了，走开吧！我一吃你就来了，才不要脸！猪啊，玩的呀，赶紧跟丁远走开，臭死了。玩的，你看你洗澡有这么好看的？你看这猪的尾巴好像一坨粑粑呀，这个猪的尾巴好像一坨粑粑。小黑的毛上面全是那个牛粪，臭死了！服了它，再装起来。他去田里面滚去了呀，那田里面全是牛粪，他找到牛粪他就滚，臭死了。哎，好嗨哦，什么叫放开了？哎，野性格，走吧。全是大的，这筐全是大的。爱的代价，这个量，好好，太大了，这个柴，这柴好大一根呢。勾到我的衣服噻，衣服没咋穿的，不用皮直接收。
我的财从来不平。开了。嗯，这个会比那个要重。呀，等一会儿，应该还要背个两，这里还有呢。把这些柴全部背回去烧掉它。背个三次吧，还要再背个两次吧。把这些全部收回去，烧掉它。注意老腰，好嘞。被试探，没事儿的，新基地吗？不是啊，我砍柴，我要砍柴烧，嗯，就在河边，也不算新基地吧。打开窗，最后望一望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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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夜的月亮要去的地方。留恋吧。所有的旧时光，做饭还能就地取材，哎，差不多，上学去了，对呀，上学去了。爱的那段悲哀，这里之前我就在这里做美食啊。他今天去上学的呀，你看，好久没砍了，就起泡了，砍出泡来了，好久没砍过了。哎，看不见呢，好吧，看不见，手上面有个泡，好久没砍过了。不是啊，就我以前做美食的那个地方啊。我以前做美食的地方，在这暖暖的阳光下，暖暖的暖暖的相互往来，静静等待着祝福着生命永远盛开。嗯呢，好，阿成的。没事，起了点泡，无伤大雅。就留下吧，安改名歌。Hello， 好吧。Hello。把炮搓个屁呀、啊！这个那啥的，上个电视吧，哥们。哎呀，我们来上个人气，上个电视。安红那个。谢谢哥的虎粮，谢谢哥，谢谢胖胖，谢谢胖胖的热火，谢谢胖胖的虎粮。谢谢谢哥。我们家有虎粮吗？狼儿在，谢别人哥的樱花，谢别人哥。我们来上个电视吧。是你是
是泥土就可以。谢郭克哥的会员，谢郭克哥，这就更加爱他。你好脏呀！谁叫你要去滚牛粪？你自己看看。我们家有来上上电视的吗？有哥来上上电视吗？越爱越不懂爱。嘿，谢郭克哥的樱花，谢郭克哥，谢谢郭克哥。有没有哥来上上电视啊？四四群说。秦叔要爆了吧，秦叔。让我上个。虎粮的吗？虎粮丢丢虎粮的四倍哦。欢迎紫娟哥。嗯。真的精彩。我得不到的就更加爱。太容易来的就不理睬。谢风哥的樱花。我们家有哥来上电视吗？这个电视好惨的。这电视这么惨的吗？谢谢我刀王的虎粮，谢谢刀王。所谓。美丽要充沛，我得不到的就更加爱。谢谢我刀王的情书，谢谢刀王。他们哥直接被我们吓到了，都不来。谢谢刀王的情书，抱一个吧。时间好慢，这还慢。牛哥来一个试，是十个一抽的吗？我们也要抱了吧。越来越不懂爱，待会你想了就会明白。欢迎雅哥，我在哪里？我在弗兰呢，在弗兰香坦。谢谢雅哥的樱花，谢哥樱花。还有六分钟电视了，有人来上上电视吗？哪村？村都还要告诉你？你来上个电视，我告诉你。然而在，谢谢白，谢白哥的樱花，谢如意哥的樱花，谢哥们樱花。怎么上的？试试情书呀，情书能上电视。谢谢白哥的情书，憨天都哥，谢蜗牛哥。谢谢天都哥的樱花，谢谢天都哥。还有六分钟的电视啦，我们来上上电视呗。阿莫，你怎么还没有？你怎么还没有二十二级？还有阿乐。Hi, We will rock you。谢谢白哥的虎粮。加热的樱花。还有五分钟电视啦，那么我们还有个来试试情书吗？再上上电视呗。我先撤了一头，扣个摆呗。好，豆豆哥。这石榴汁的樱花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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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夏末的火，夏末的火凉。谢谢姚哥的情书。谢杰成哥的樱花，还有四分钟的吗？哦啊哒哒哒哒哒哒哒！哎，生哥，生哥好呀。
we will rock you. 安不小哥。We will rock you, rock a baby. 还有四分钟电视啦，我们家有哥来上上电视吗？谢谢生哥的虎粮，谢谢生哥。我们来撕撕情书呗，情书说不定就爆了。谢谢生哥的虎粮。好刺眼呢、啊、这太阳。谢谢时光哥的樱花。谢谢小莫，谢谢时光哥的樱花。阿英三哥，我们家有动一动的吗？谢谢小莫的医疗箱。Thank you。么哒，么哒莫，么哒。真的这么开我眼睛。We will, we will rock you。先欢成哥的樱花，谢哥樱花。我们家有没有来破个百的？上上电视吧，好惨呐、啊，这个电视也好惨，好惨呐、啊，血亏的电视吗？血亏的电视吗？还有两分钟啦，电视可以截胡啦。谢谢无聊哥的情书，你看爆九九了。谢谢无聊哥，爆九九了，白呀无聊哥。无聊哥你要爆幺三幺四啦，谢谢无聊哥的情书。谢谢无聊哥。白的光的粉和。还两分钟电视啦，一个给九九，因为十个是爆大的呀，一个是爆幺三幺点四，十个它是爆六十六块，爆520块还有1000块的呀。谢三哥，谢傲天哥，所以四的价格不一样啊。离不开的月。谢傲天哥，谢三哥，谢哥们的樱花。还有一分钟电视啦，我们家还有哥来上上电视吗？学海无涯的樱花，截个胡吧，动一动吧，我们来试一试前冲。安九半哥。欢迎小乌鸦哥，是米饭的樱花。好，一分钟电视啦，截胡啦！有没有哥来截个胡的？欢迎狂飙，我们也来破个百吧，要破百了。明天晚上要不试试？感谢胡良，先上电视啊，阿杰哥。谢谢情书。爱的风格综合。谢微范哥，谢贝尔哥，抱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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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打我了呀！哒哒哒哒，你的气息。哒哒哒哒，锁定你，离不开。好吧，又打我了，有没有哥来截个胡的？填坑啦！填书填坑啦！恭喜刀王中奖，刀王你又中了！有没有来截胡的呀？打窝了，填坑了，我们要爆了吧？感谢兔粮，欢迎天都哥，欢迎叔叔。
八十八去抽，对。欢迎白哥。噔噔，哎，小猫哥，还有来试试的吗？谢谢陈哥的樱花，谢谢哥，说不定就出来。好乖，我还差八十。还有傲天哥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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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谢十七个的火梁。感觉一头很嚣张的样子。恭喜哥火梁。怎么个说法？的光环。又变成了伤害。欢迎古尼，欢迎古尼哥。欢迎 V 哥，V 哥今天是被我，要不要试试牌子？最后欢迎小凯哥。等等，对，晚安。要来试试情书吗？恭喜阿莫中了电视，恭喜阿莫。恭喜阿莫中了电视。得到了真心想要说你。我在爱还是自己？谢谢我刀王的情书，谢谢小凯哥，谢谢小凯哥的情书。啥呀？你说啥呀？对呀、啊，我拉了。你帮帮我啊，刀王好亏呀、啊，一排排的一个的，画个三番都行啊，四个一块的。谢谢，安龙渊哥，拉啦，弹一首不？太难了，我现在打谁都打不过、啊，我打小苏都打不过了要，怎么办呢？刀王亏了，谢谢。退网三个月了，哦，难怪我就说要来试试情书吗？刀王也填坑了，都填了，五个一抽比较容易爆。十个的爆大的，十个也填死，哎呀妈呀，太难了。你不在，就算我沉睡之前的你，就当我真的想告诉你，有天没有你，恋爱还是自己。既然我感动不了你，我就放过我自己，你的骄傲和谎言是我离开的动力。谢谢吕吕哥的火粮，要追上来，要追上来，还有六分钟，哥们还可以试试情说，放弃，说不定我们一个就爆大的了。对呀、啊，上班忙加上，我爱你，找个大头鬼啊！让我感动不了你，我就放过我自己，你的骄傲和谎言是我离开的动力。既然我感动不了你，我说我可以放弃。欢迎秋裤，没有那么爱你。还有五分钟了哇！天见，啊、还有五分钟啦！还有来追一追的吗？亲亲虎粮吧，我们再来试一下，说不定就出来了。要过一星了，一星要过了，一星情书要过了，还有四分钟。大黄，大黄，哎，打你，你脏死了你！二十二喽，我看看，我还没有显示我。揍你！我这看到的还是。谢谢无聊哥的情书，谢谢无聊哥，抱一个抱一个，哎呀，又抱了个九九。哎呀，又抱了个九九，无聊哥不亏哦。
无聊哥不亏我，谢谢无聊哥的情书，报了个九九哦。两年来，谢小母的护理呀，还有三分钟了，要追过去了，要追上了。声音好听，我以前声音更好听。我以前声音更好听。还有梦想哥，看到啦，还有三分钟啦，看到了，恭喜阿莫，恭喜阿莫荣升22级，恭喜阿莫，哈哈，恭喜阿莫，还有三分钟啦，再追一追，还差一点点。我只能眯着看。这是你。金牌最好看呀，像小凯哥，你现在这个金牌最好看。你在老地方想你，刚好虎年过，就是的。谢虎良。亲密度都是一样的是吧、哦、还有两分钟。嗨 F 哥，就差一点点了，你走开，你真的好臭啊，谁叫你要去滚牛粪呢，爽死你。嗯嗯，送你走开。这几天都有，谢谢我刀王的情书。妈呀，这么黑啊。谢谢刀王的情书，这么黑啊。29已经很高。哎，为什么点不到？喵的，欢迎如意哥，谢谢刀王。最高多少级？最高是还有一分钟啦。我只看到过。就是小林哥那个牌子，那个。哒哒哒哒哒，说拜拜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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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还有50秒，还有个洞洞吗？真的没人了吗？我们家怎么这么拉了呀？谢谢立川哥的情书啊，十个一个的这么难爆，谢谢立川哥，感谢立川哥的卡牌子，还有30秒啦，谢谢未来哥的虎粮，谢谢未来哥，谢谢立川哥，谢谢吕吕哥的虎粮。好拉了呀！我们还有没有啊？追上来了啊！呀，这么黑，30变3块！追上来了，还18秒啊！后面很难，这个是后。哦吼，这么黑！谢谢逆川哥，抱一个。好黑呀、啊！谢谢逆川哥的情书。谢谢小凯哥，谢谢逆川哥。你们要发什么吗？还有贺子哥，谢谢刀王的情书，还有流浪哥，好黑呀！这个东西，你们要发吗？啊，不发了吧，不发了吧。好的呢，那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木木。拜拜。走了，谢流浪哥，谢你成哥，好黑呀，全天。我们什么时候也能爆樱花树？看别人都四级发就出来了。好多快递啊我！滚！
孩子的时候，就说你什么时候走啊？人家上学的就哎呀什么什么，烦不烦、啊？一天天的惯着你，上学去了呀，我去跟回来啊。上学了，明天要开课了。中午不睡觉吗？我没睡，我没睡，平时这个点我都睡觉。今天不是从那儿回来，然后那个呀，然后就开播了呀，不然我时长都不够。今天没得睡，这一天累死了，都几乎没怎么睡觉。背回去，你他喵的！感谢哥回来，给我倒了，都没怎么睡。等一下搞完这些回去，拿完我的东西缓一下，然后晚上再播。谢谢火良。我没上学了。哎呀！找你个头啊！找！哎呀！妍妍在这等我，学校小伙子，小屁车呢？他们学校就四个男生。像啥嘞？还骂大哥？哦。妈呀，能不能真诚一点？能不能真诚一点？小黑，揍你啊！我跟你讲。
烦的就是这种，你为什么要去你那啥，凭什么定一个人适不适合，就是这么的那个是吧，搞个白鸡然后你就跑路了是不是。看劳动程度，你干脆找个保姆了，找啥那啥呀，是吧，把你伺候的服服帖帖的，远不挺远的呀，还是有点距离的嘛。点你都没有，狗子做饭都没有柴烧了，天天都用煤气烧，那煤气火还小，都烧不了，煮饭都搞死人。两只小蜜蜂啊，你不就是想这种的吗，还说什么不对好，真的是弄啥呀你啊，你不说你找媳妇不要准确看她一个人勤不勤快吗，啊这只手都还痛，哎呀真的是还生心个，安索隆哥，有几个需要 money 去证明最受欢迎，不能说出来，都已经知道了，你还怕那啥？不能说出来，活该你找不到女朋友，活该你单身，小子。先想歌，
跑得快，跑得什么快？别跟着了，就在这里玩，不要跟着我，回去，回去，按波澜不惊，就回基地了，回来呀，他们也要回去了呀。回去，呼！吓死你，真的是！这下不闹腾了，闹腾啥呀？自嗨，现在不就是在自嗨吗？哎，就是，什么叫哎那啥？回去，再跟着，打死你！欢迎大爱心，你还不是你不够嗨？你看你他喵的，你们把这油菜花都给搞断了。欢迎大恒哥，要那么嗨干嘛？我没吃饭，嗨不起来，早餐没吃，中午没吃，妈呀，晚上吃，早上没吃，中午没吃，就打。欢迎相思哥，回去，圆圆，不要跟着我。你不累呀你？啊，回去，跟着干嘛呀？回去。欢迎小虎牙哥，昨天大出血，今天吃不下，不是没吃，赶车去了呀。哎，回来。给我回来！不用了，碍事儿。嗯，试试这么个事儿吧，能告白一个。喵的！哎，月生哥，回去，圆圆你也回去，跟着干嘛？再跟，过客的走头巾四倍油，要不要身上牌子？欢迎希望哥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！没骂你啊。谢谢孤独哥的火粮，又变成我骂你了。什么时候骂过你？一天天的，真的是。什么时候骂过你？花该浇水了，花都蔫了，都不是不是嘎掉了。死大王！我哪有骂人？大王跟着。一说又说我骂人了，我怎么骂你了嘛？哎。
个奖杯，何足挂齿。悲愤的时候，哎，荣华哥，荣华哥好呀。这是为了你在我在身边拍卖的时候。哈，辣条，捡我一块钱辣条，才一块的，能够百个。感谢金燕。啊，龙华哥，今天四倍哇，要不要来收收牌牌？四四猪猪。块钱买不到辣条。今天晚上那是不可能饿肚子的了，饿肚子是不可能饿肚子的了，你想啥呢？饿肚子啊，五朵黑，欢迎你小子，哼，饿肚子是不可能饿肚子的呢。爱过你，谢谢龙华哥，他可以偷偷吃完饭。我们说的，我们资金是中午那餐饭，又不是晚上那餐饭。什么叫偷偷吃完？真的是，晚上的餐饭一直都有的，好吗？谢龙华哥的樱花。狗子犯困了，狗子一直很困。伤心的人。爱的啦，为啥有那么多？为啥谈什么恋爱？好好直播他不需要吗？直播是我快乐，老板，我爱直播。
心跳，让你变老，咱俩换你看上了。好啦，小黑，好啦，能不能嘴巴不要这么多啊？你才发现吗？小黑不是一直都是这样子的吗？又菜又爱玩，打架他又打不赢，吵架他就没输过。放东西呀、啊。H 哥，
疼。拿这个，哎呀，哎呀，今天回来了呀。好好好好好。哎，哎呀！煮怕是煮不了了。叫嘎了，嘎是嘎不了了，不知道。想吃狗肉吗？走了多少趟了呀？三趟还是四趟啊？一、二、三，三趟吧。欢迎野性哥，小心你鼻血都给你整出来。是不是走了三趟了？是哦。搞了三趟了，哎，这小母的樱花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嗯。